是广的啊。那个暗暗的啊，我拍都拍不行。没有盖子的，你都不用拍，有盖子就好了啊。好，可以了。好、哦，哎，努力。我那个青山峰啊，打不着你啊。拍得很烂嘞，怎么拍都拍不好。是幸好是喷油了，才有办法靠这么近。什么？喷有盖子啊。啊，你没有看到那个压克力都是有了吗？对呀、啊。啊，怎么喷又不一定？才可以靠这么近拍啊。很雾哎，雾啊，那是一样哎。拍不清楚，我还靠近拍，反正也不会喷到油，靠近拍啦，这样拍比较好啦，也不会喷到油啊。我们拍动态也是几分钟而已，这不能拍太多，它会整个也会卡掉，太长了就跑掉了。我还靠近拍，就拍那边，我拍这边。看到有油跑出来就知道了嘛。哎呀，是这样吗？对啊，等地板在动作了，给他看就好了啊。哦，是啊。停了啊！停了以后要不要退刀？他退了啊！要用人工是不是？他退了没？没看到吗？有啊，所以这样就没了吗？啊，弓箭不是要退出来？要用没办法退了。用人工吗？没了。